在 NBA 的历史上出现过很多球星，而作为球迷的我们都喜欢给球星们取绰号。俗话说得好，人如其名。在取绰号之前，球迷们会根据他们的打球风格或者是人名的意音来作为依据来取，甚至会有球迷还会根据他们的长相来取。当然了，能获得绰号的球星在 NBA 联盟里都会有一定的影响力。那么 NBA 历史上谁的绰号是最有名气的？接下来胡歌带你们了解一下克莱德·德雷克斯勒绰号滑翔机。他是 NBA 历史上最杰出的得分后卫之一，他被球迷们称为滑翔机一，是因为跳起来后能够轻松地向篮筐飞翔，二是因为他名字中的克莱德与英文中的滑翔机发音相似，所以球迷们才会以滑翔机作为他的绰号。披蓬绰号蝙蝠侠，蝙蝠侠在小孩子口中他是一位超级英雄，无所不能，而披蓬就是因为他的技术非常之全面，加上他的灵活以及反应、制空能力、速度、爆发力像蝙蝠那样的快和稳。拉里伯德绰号大鸟，伯德是 NBA 历史上唯一一位达成常规赛 MVP、 总决赛 MVP、 FMVP、 年度最佳教练和年度最佳总经理奖项大满贯的人。而他的绰号来源传统说法是因为他的名字 Bird 是鸟的意思，而且他长着一个鹰鼻子，看起来像只鸟，所以才有大鸟这个说法。不过有球迷调侃是因为鸟大所以叫大鸟，不得不服球迷们的想象力。奥斯卡罗伯特森绰号大欧，他是 NBA 历史上得分最多的后卫，并且也是第一个完成场均三双的人，生涯三双高达181次，高居历史第一。他的绰号来源是因为名字开头就是 O， 所以也被球迷们称为大 O。 卡尔马龙绰号邮差，马龙是 NBA 历史上最强壮的男人之一，也是 NBA 联盟中出了名的铁人，在19年的职业生涯也有17个赛季上场超过80场，场均从没有低于30分钟，因此球迷们表示像邮差送信一样风雨无阻，日日兼程。加里佩顿绰号手套，加里佩顿是 NBA 史上唯一当选最佳防守球员的控球后卫，曾在94年西部决赛中把凯文约翰逊防得只得14分，赛后球迷也把手套这个绰号送给了他，意义是形容佩顿的防守严密，很有压迫性，像手套一样把进攻球员的球套住。埃尔文·约翰逊绰号魔术师，他的绰号可谓是 NBA 历史上最出名之一了，真正做到人如其名。或许别人问你埃尔文·约翰逊是谁你可能不知，但别人要是说魔术师约翰逊，那么你肯定清楚。伊赛亚·托马斯绰号微笑刺客，在伊赛亚·托马斯打球时微笑是时刻挂在脸上，无论是进攻还是防守，职业生涯曾两次随活塞队夺得 NBA 总冠军，三次入选一阵，两次入选两阵。贾巴尔绰号天勾，天勾是贾巴尔的成名绝技，这一招在 NBA 上让人闻风丧胆，他的绰号也是人如其名，只要提起天勾别人就会想到贾巴尔。乔丹绰号飞人，篮球之神，老流氓，乔丹的制空能力是历史顶级的，他被称为飞人也是在一次比赛时上完成了在空中不可能完成的动作，所以有了这一绰号。老流氓这一绰号是在乔丹第二次复出时，在38岁高龄时依旧能够统治 NBA 球场，所以球迷们戏称球场上的老流氓。相比飞人、老流氓等绰号，胡歌更喜欢篮球之神这一绰号，这一绰号球迷们也知晓，也不多做解释。